他怎么在这里睡觉啊？问一下你，他怎么回事？他经常都这样。经常这样。对，他工资好像也不少呢，工资好像1-2万块钱。1-2万块钱，天天就睡觉。听说他表姐是这里边经理吧？我们辛辛苦苦才拿2-3千块钱，他每个月1-2万块钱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大哥。啊，你干嘛？有什么事？我有什么事？你是在这里干什么的？你谁呀你啊？我是谁？啊？你不认识我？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在睡觉，我认识你，我认识你是谁啊？我需要认识你啊？你把脚放下来。不是，我说你是谁啊？你住海边是不是？你管那么宽啊？你是干什么的？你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干什么的？我是这里的员工，上班的，我是主管。你上班你咋不上班了？你在这里睡什么觉嘞？你是谁啊？啊？我是谁不重要，你是谁才重要。在这里上班就要有个上班的样子，别人都在工作，你在干什么？我不知道在工作，我是看着他们工作的。你真是的，来我们公司有什么事？我来你公司有什么事？你说我来你公司有什么事？公司什么时候随你姓啊？没事就赶紧上一边去，不要耽误我睡觉。真是的。不是，你是谁带进来的呀？上班在这里睡觉，你的同事说你经常睡觉。那我肯定要经常睡觉呀。你上班就是睡觉的。那我管着他们业绩提上了就行了。真是的，多事。那你是什么工作岗位呀？你管着他们就完了？需要你管着呀？他们？我是这里的主管，知不知道？一个大主管。多大的主管呀？谁把你带进来的呀你？我表妹，怎么了？你表妹谁呀？你表妹？我表妹是这里的厂长，知不知道？你是谁？你来到这里，你像审犯人一样，你问我？审犯人一样问你，为什么不审别人？你怎么不想想你自己？上班时间你在这里睡觉干什么呀？行了行了，我好男不跟女斗，有事就找我们老板，没事就走开，不要在这里烦我。你们老板人呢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跟谁打工都不知道，你上班在这里睡觉，你是干什么的你？神经病是吧？这就是我的工作。我现在跟你啊，你那个什么表妹厂长是吧？我现在给他打电话，不就是王厂长吗？看你王厂长有没有，他敢不敢上班时间睡觉？你就吹吧你。喂，王厂长，啊，你到我们7号的车间这个工作台这边来一趟。干什么？你不是有个表哥在这里上班吗？想起来了，你给我赶紧过来！不要在这里大呼小叫啊！大呼小叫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我让你分分钟走人，你信不信？哼，瞧把你牛的！你不得了！干什么？哎，表妹，你怎么来了？这谁啊？是我们老板。老板？对呀。哦，老板怎么是个女的？你不要说话，能不能低调一点？是我们老板说话不要这么冲，可行？行，我知道了。你看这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不认识一家人。一家人不认识一家人，谁跟你是一家人啊？怎么回事啊，老板？你这表哥什么时候过来上班的？他来上班几天了？上有半个月了。半个月的时间了。对。每天上班什么工作？你告诉我。他这个主管啊，他是那个海归，大学毕业的海归，然后2万块钱重金发过来的呢。你挖他过来在这里睡觉吗？他上班时间人家都在这里工作，他在这里睡觉，你知不知道？不是哥，我叫你是来干什么的？你怎么能在这睡觉呢？不是表妹，这不是工作任务重，昨天晚上加班熬了2、3点钟，今天有点困。我们昨天晚上有加班吗？我加班了呀。你加班干什么了？你加班？给他们布置工作呀。他们都不加班，你加班，你搞不搞笑哟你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这表哥啊，我不管是海归还是啥的啊，不能在这里上班。他这个人品有问题啊，上班时间在这里睡觉还理直气壮的，还靠关系进来的，不得了了是吧？老板，我错了。求求情啊！求什么情？你没看老板发这么大火吗？我告诉你啊，赶紧离开我的公司，工资1分钱都没有。你是什么人呀，在这里上班？还不快走！等会我也要被你连累了。走就走，什么破公司，真是的。你作为厂长，你怎么回事呀？啊，你挖这种人过来干嘛？啊？对不起，老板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会变成这样。那你怎么有钱把他挖过来嘞？这个钱是公司的还是你的？
啊？公司的呀。公司你拿公司的钱开玩笑是吧？你当公司的钱大风刮来的啊？我认为他是个人才，所以给他发过来，给我们创造利益嘛。他在这里睡觉能创造什么利益？你告诉我啊！人才，我看就是个蠢材，还什么海归？行，老板，我错了。我跟你说，因为这个事情啊，你啊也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这下半年的工资啊，这个奖金全部给你扣了，听到没有？以后你这亲戚什么的再进公司啊，给我走正常的程序，听到没有？听到了，好，老板。还不去工作？这怎么回事？你干嘛呢？干嘛呢？仓库种地，这是干嘛呢？你怎么有钥匙？你这么凶干什么？这仓库种地，你怎么有钥匙的？我怎么有钥匙？这钥匙不是我的，本来就在这个门上面的。怎么可能？我的钥匙在我这里。那我怎么知道啊？我过来看看仓库的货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少了？怎么少了？啊？是不是你给偷去了？不是，你这声音说话怎么血口喷人呢？钥匙你都开开了，你还不是那个你偷的？我还没打开门呢。我不来的话，你是不是已经进去拿东西都走了？我拿什么东西啊？我这空手两手空空的拿什么东西？仓库里面东西，那里面都是箱子，我怎么拿？我连个车都没带。我看到你都没拿，我没看到你肯定带走过了。你啥意思呀？你把东西偷走了吧？看来你知道这仓库的货少了，你是干嘛的？我是仓管，我干嘛的？仓管就是你管理这个仓库的呗？对，闲人免进，是不是？是的。那我想问你了，这个仓库少了20多万的货，你不知道？怎么可能？少了也是你的问题。我的问题？肯定呀！我都2个月都没来了，我的问题。你没来，我不来，你都进去东西都拿走完了吧？估计。不是，你是谁呀？你见过我没有？你给谁打工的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给谁打工呢？我是仓管，我给老板打工。谁把你带进来的？啊，谁让你在这里做的仓管？你这么牛？我表姐。你表姐谁呀？厂长。哪个厂长是你表姐？我们公司有2个厂长呢，跟他说，让他过来。姓陈，我表姐。那你打电话让他来。你表姐在这里，你就可以，你就这么牛啊？这么目中无人啊？喂，表姐，这有个人过来，他干嘛的？穿的还是人五人六的。我来的时候，我看他在开仓库的门，你来看一下怎么回事。你是你表姐带进来的，有后台的，在这里做仓管，监守自盗是吧？怎么监守自盗？你在说什么话？谁在欺负你啊？他呀！高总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你不是出差了吗？我出差不能回来了，怎么我回来得给你打个招呼？表妹，这是我们高总，赶紧跟高总打个招呼。高总你好，不知道你是高总，不好意思。你不知道我是高总？对，这是我表妹。我来给你介绍一下。你不用介绍了，我知道她是你表妹。好的不得了，在这里守仓库仓管是不是？是的。这仓库的货啊，这个月少了20多万，他说是我偷的。来，你来评评理，谁偷的？表妹，你怎么说话的呢？你怎么说老板偷的？我哪知道20多万？怎么回事呀？我来一看他的开钥匙开门呢，我就不知道怎么回事了。老板说这里面少了20多万，是怎么回事啊？你给我解释一下。没有呢，还没有呢，我没发现呢。高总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表妹来没有多长时间，怎么可能少了20多万？你觉得我是一个无中生有的人吗？这倒不会，我跟你那么多年了，我也知道高总你的为人。我问你啊，这个仓库你表妹看管的，货少了这么多，她不知道啊？这话没有问题吗？你想想啊。表妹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到底知不知道？跟老板面前要说实话，否则的话，等一下我们2个都吃不了兜着走。高总，这个里面的货是被我们卖了，我想卖了，我给他想买车付个首付，到时候再花点钱看怎么给他弄回来嘛。表妹，你干了什么事啊？你敢动用我们老板的这个钱？你想干什么啊？你等会你要是连累我，你试试瞧。高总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向你道歉。等一下呢，他这个钱我让他吐出来。20多万你怎么吐啊？你说的很富裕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他是你带过来的啊，你把他带过来你就不管了吗？你把他放在仓管里面这么放心啊？不打电话你都不来呢？我表妹，你看这么多年我没见到了，我也不知道。我觉得平时他在我面前挺好的，表现的也挺好的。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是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也不管你是买车还是买房，既然你偷了这个货，你把货卖了，私自买了车，我不管你是卖车还是卖房，把这个钱给我还回来啊！货你卖出去肯定是回不来了啊！这个钱还回来以后啊，马上自动离职。听明白了没有？好的。这个公司啊，不需要你这样的人。我跟你说啊，像你这样的人，人品严重有问题。我们公司最注重的就是人品。还有你作为厂长啊，我这么相信你啊，
你就给我带这样的人进公司，还做仓管，监守自盗的人，你这么放心啊？对不起，高总，这是我的失误。对不起有什么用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个厂长啊，我是看你人品不错才提拔你做厂长的啊。如果说你觉得啊，你做上厂长可以一手遮天了啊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厂长就做到头了，听到没有？知道了，高总。我限你1周的时间啊，把这个钱给我补回来啊，直接打到财务，1周以后我会到财务去核实的。好的，听到没有？知道了。表妹看了吗？你帮我连累了。高总，你看我们这今天接个大单啊，过2天还要出差，这2天好好休息啊。好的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把这事做好。哎，表妹，哎，表哥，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的秘书，这是我的表哥，我大姑家的儿子。哦，什么事？什么风把你吹来了呀？我今天找你有点事。有事儿？什么事？你说。有点不方便是吧？你这样啊，你把我的包拿到我办公室，然后给我沏点茶，我请我这表哥喝杯茶，好吧？好的。啊，行，去吧。你兄妹俩聊吧。表哥有什么事你说。我前几天做生意亏了，现在手头有点紧。哦，找借钱是吧？哎，对。哦，那你打算借多少3万块钱差不多了。？3万块钱就够了。这样，表哥啊，今天早上呢，我取了4万块钱，我就给你拿4万吧，省得你到时候再为难了。你看我这开公司的时候啊，你也给我拿过不少钱资助我，是不是？这份恩情我都没有忘。那也行，多1万我会更宽松一点。行，走吧。那行。这高总包里放了什么沉甸甸的？哇塞，哇哦，这么多的现金。反正我拿了1万块钱，他也不知道天天忙着什么样。正好手机要换，来啦。表哥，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，都5、6年没跟我联系了吧？现在不都忙吗？再忙我们也要常联系，是不是？姑妈还好吧？现在都还好。挺好的是吧？行，有时间我去看望他老人家啊。哎，我这包里怎么少了1万块钱呢？不是表哥，你看真不好意思啊。3万也没事。不是表哥，你看我不是跟你说谎，我这今天早上取的确实是4万块钱。你看我这手机里面信息还有4万呢。这个我相信，这个我肯定相信。你稍等我一会儿啊，这3万块钱先放在这里啊，我给我那个秘书打电话问问他啊，只有他动过我的包。喂，王秘书，你回过来，到我办公室来，你过来就知道了。行了，表哥啊，稍等一会儿啊。哎，高总，你找我啊？对啊，你怎么这么快就走了？我不让你给我沏茶吗？你也没沏啊，你忙啥呢？哎呀，刚才想上厕所忘记了，不好意思。是这样的啊，你看，我这表哥跟我借4万块钱啊，我今天早上呢从银行里面取的也是4万，这怎么只有3万了？是不是你有什么事情拿去1万？你看高总，你这话说的，你的包能是随便人动了吗？我没见过，没见这1万块钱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可不是开玩笑的啊！我取了4万块钱，这现在只有3万了。这个包从银行里面出来，就我们2个人动过。我刚刚把它交给你的啊，就少了1万，你不得给我解释清楚吗？我给你解释什么啊？你说4万就4万了，我知道你去了几万块钱，也许你当时取就是3万块钱呢，现在怪我的头上了。我跟你讲啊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做了什么事情你自己清楚。我虽然说没有看到，但是我相信只要有人做了的事情，一定会有人看见的。你现在把那1万块钱交出来还来得及，我这个表哥他也不会说出去，你的名声也不会坏掉。高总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可以乱讲的哈，都要证据的。谁能证明？谁能证明我拿你1万块钱？但凡有人证明，我会还你10倍。行啊，就像你说的啊，如果说有人证明，你就10倍奉还给我。表哥，你放心啊！如果说有人证明他拿了我这1万块钱，我把钱全部借给你，就不用你还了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大家的眼睛都是雪亮的，你们来帮我证明一下，我这包里面明明是4万块钱，被我这个秘书从外面拿到办公室里面来，就少了1万块钱，又没有第3个人动过我的包，不是他会是谁？如果说你们看到了刚才那一幕，右边不管什么，帮我点点。我相信看视频的你都是正直善良的人，所以你才能刷到这条短视频。希望你们伸出正义之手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啊！